大家好，一直以来，姜太公钓鱼、愿者上钩的历史典故都非常的励志，警醒后人。因为主人公姜太公一直到72岁都在忧国忧民，心怀天下，时刻都在准备为国效力，展示才华，施展抱负。众所周知，他的招牌动作就是在渭水边上的奇特钓鱼法。所谓奇特之处，就在于他钓鱼有三大特色。第一，它的鱼钩是直的，不是弯的。第二，它的鱼钩上从来都不放鱼饵。第三，它的鱼钩必须离水面3尺高。可以说，这三大特色个个都称得上是匪夷所思。然而，更匪夷所思的是，他却总能钓到一堆的鱼。就这样，路过的明君周文王因着好奇，最终发现了他，跟着就一道改写了中华文明的历史。牛皮出挂梦出酣，这是一段让人荡气回肠的风云典故。而到了今天，却又有一位让人哭笑不得的84岁的老大爷，打算效法姜太公，拿出万亿公司的魔幻身价和1000万美金月薪的天价诱饵，想要找到一个年轻自己60岁的黄花闺女，为自己的人生添上绚丽斑斓的一笔。且不说他有没有这个真金白银的能力，单单就这个富可敌国亿万年薪的想法，就已经独占鳌头，石破天惊了。因为96岁的蔡某老太太寻找自己的价值和快乐，是通过每天不休的忙碌感和自给自足的满足感来实现的。而这位84岁的老大爷，则是通过画超级无敌大馅饼的方式来实现自娱自乐，并达到与人同乐的目的。这又何尝不是一种疯狂的快乐，快乐的疯狂呢？幻景奇情两不堪。每一个渐渐老去的人，都有各自寻找年轻的方式和手段。有的人通过拉皮整容寻找年轻的痕迹，有的人通过滤镜变形来满足一下虚荣心，有的人则通过春梦奇梦来填补空虚的感觉。只是这位84岁的大爷寻找快乐的方式再次打破了世俗的记录而已。要知道，在2004年82岁高龄的杨振宁跟28岁的翁帆结婚的时候，杨振宁也只是比翁帆年龄大了54岁而已。而这位名叫张玉福的老大爷，居然在思想上更上了一层楼，打算找芳龄22的小姑娘，也就是说自己可以比未来的太太大62岁。这种梦想年轻、追求快乐的永远不服老的想法，其实对于老年人来说是有好处的。因为很明显，马上就要进入100岁长寿圈的杨振宁，在年轻爱情的不断滋润下，依旧精神奕奕，风采不减当年。所以为了追求更高的标准和更好的幸福，这个张玉福老大爷开出的择偶条件，恐怕在全中国都找不出第二个了。没人在这个岁数有这个硬条件去跟他竞争。千里忽悠不着北，条件一是价值15000亿美元的国际大项目。这样的硬件条件完全横扫所有22岁到40岁的潜在的竞争对手，就算英美等地的洋面孔也不在话下。条件二是税后1000万美元的保底月薪。这么霸道的月薪条件，再次碾压几乎所有年龄层次的想象空间。因为在现实社会当中，高端金领的最高月薪也不过是区区的4万美元而已，而且还是税前的。条件三，女性无需任何的学历，只需负责形象、气质和年轻就够了，而且结婚之后就能火箭直升为国际大公司的高层主管。除了年轻和漂亮，可谓零门槛就能跻身富豪圈了。张玉福老人自信满满的对外界补充说，我在省科学院是小有名气的人，找我相亲的老太太多的是，但我不愿意，我找妻子就要找年轻的。
一来能够照顾我，二来也有精力管理公司。找个老太太还要我照顾她，这个于情于理都说不通。一朝要停撞墙难。他说的照顾是指他身体不好，因为他长期患有小脑萎缩症。他在退休后的生活一直都由女儿女婿来照顾。这个小脑萎缩症是个相当依赖人的遗传症状，患者通常表现为四肢失调、步行困难、语言障碍、小便失禁等等。所以找一个年薪8亿人民币的年轻貌美的爱人兼保姆，的确属于一种一举两得的双保险考量。有意思的是，张玉福称他参加当地千佛山的相亲大会已经好多年了，但前几年的效果不好，今年报名费更加便宜了，仅仅100块钱而已。所以张大爷把心一横，决心再赌上一把，而且这回还加码尝试了一下新思路和新玩法。结果没想到这回收效明显，当天上午就电话不断，而且直接冲上了热搜，万亿广告的收效相当的神奇。之前的效果不好，恐怕就是因为他每月5万退休金，有房有车的条件还是开得太低导致的。牛皮出卦梦出酣，幻景奇情两不堪。千里忽悠不着北，一朝要停撞墙难。俗话说有钱能使鬼推磨，张大爷为了图开心，开出了全中国独一无二的结婚价码。恐怕在收获海量关注的同时，他更能收获更多意想不到的惊喜，或者说惊吓。不过他的女婿已经警告全社会了，他说他年纪大了，脑子有毛病，大家不要相信。无论如何，每个人都渴望得到社会的关注，以及保持今生的快乐。对于84岁高龄的张大爷而言，想出名要趁老。老夫聊发少年狂，再不疯狂梦一场。其实我个人感觉，牛皮吹大了，炸的也响。这个万亿大爷张玉福和蔡某奶奶张玉珍，其实都是最近名声暴涨的网络红人。两个人的年纪倒是相仿，没有代沟，甚至从名字上看，两个人可能还沾亲带故。既然一个靠能干出名，一个靠能吹出名，如果都是为了图开心的话，有没有人考虑帮他们两个撮合撮合呢？